我每天去到现场，很少去到现场，对，什么那些武行啊，那些哎，我根本就不看在眼里。嗯，在大哥面前也显摆，在导演面前也显摆，动不动踢两腿。那确实也是在拍摄过程当中，很多的武行被我踢晕呢、啊。踢到休克、啊、确实有。哎，我听说一个夸张的说法啊，说你进剧组之后啊，基本上半个剧组都被你打残了啊。对对 对，有这个说法吗？真的是有三个武行就是口吐白沫休克，现场就被我一脚就现场就让抽筋呢、啊、就去医院。有一次有一个镜头拍我出第一脚的时候，我一个正蹬腿蹬一个拿着一个斧头、啊、冲过来，我一腿伸过去把他踢倒。嗯，踢了33腿，就踹了他，踹脸，踹了33脚，然后那个人一个多月那个脸都是这样，就吃不了饭。到今天我拍戏都是现在整个电影圈都传我就是打人是真打，每个人跟我合作都要触目三番的。